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月影。田斋宫这里是脾经循经的地方，代表了人类对外界的触碰，生活当中代表固定财产与享受，也就是田为田地，宅为房屋，都是固定资产的面向。同时田斋宫还代表人缘好不好。田斋宫凹陷，田斋宫凹陷窄小的人的面相的人，个性比较内敛，考虑问题深邃，不注重与穷人的关系，反倒眼睛朝上看，有点我们所说的势利眼，待人比较冷漠，难以与其沟通。田斋宫过于凸起，田斋宫向外高高凸起的面相的人，做事激进，不能很好地约束自己的脾气，性格嫉恶如仇，路见不平拔刀相助，说话容易得罪人。女人如果田斋宫过于外凸的，则有克制婚姻的嫌疑，往往感情多有不顺，一生多灾多难。田斋宫有痣的人感情不顺，田斋宫有痣则代表身体方面使脾胃不好，消化系统有问题，在情感方面则夫妻生活会出现不同步，或者夫妻爱好迥异，没有统一的兴趣点。在财产方面会因为亲情族亲朋友关系而失去部分财产，会信任不良的人，从而导致财产流失。在喜好方面就容易沾染不良嗜好，沉迷于某一个爱好当中。田斋宫褶皱多的人疑心重，有的田斋宫褶皱较多，也就是多层双眼皮的，或者眼皮上皱纹较多。在健康方面是脾胃不好，在性情方面为人多疑，爱情比较宽泛，没有一个正式的异性朋友，偏重于金钱与享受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关注我，和我一起传承祖辈文化，我们下期再见。